收看大法鼓节目。那在上一集里呢，师父谈到这个超度呢对中医生是有用的，可以帮助他往生更好的地方。那究竟该如何超度呢？是不是可以自己超度，还是一定要请法师来超度呢？让我们继续恭请圣严法师来为我们开示。师父您好。陈小姐好。是师父您在上一集里面啊谈到了这个超度呢的确是有用的，而且您也举出了几种超度的方法。那但是究竟我们是不是可以自己超度，还是一定要请法师超度，是不是可以给请师父继续为我们解释。超度的意思啊，是从烦恼的苦海之中超越过去，到达解脱烦恼的这个境界去，那就是解脱的人，就是到了复过净土，或者是呢自己证到圣果啊，那是叫做超度啊。这个但是一般的人讲的超度呢，大概就是请出家人呢、对于死人呢、亡者啊来做服侍，来做法事，或者是来举行一个法会啊，这个观念是错的。超度的最早的这个例子呢，是在释迦牟尼佛有一个弟子叫做摩连。摩连的母亲啊，因为在世的时候他不信佛教，而且呢杀生很多，不是杀人，杀很多的动物，吃那些东西啊。结果呢，他死了以后就堕到地狱里去啊。那他的儿子是，就是摩连，就是神通第一，到了地狱里边呢，看到了母亲，没有办法救他，想要救母亲，拿着食物给母亲吃，母亲吃不下，吃到嘴里吧，就变成火，因为这是恶鬼，他已经呢，没有这个福报，可以享受到任何的食物。那摩连就是问释迦牟尼佛如何救他的母亲，那释迦牟尼佛就告诉他了，说这样子吧，七月快到了，在七月之间呢，七月十六啊，那一天呢，许多的出家人修行了三个月啊，要结束了，那一天你就用你自己能够有的这个东西啊来供养出家人。那么这些出家人因为有三个月的修行啊，心都很清净的啊，而且可能里面有好多的是圣人啊，那你一定可以救你母亲的。因此呢，他就是拿了东西放在一个盆子里边，那个盆子啊叫做盂兰盆。盂兰盆的意思就是救济苦难的一个盆，意思是救济苦难的盆。那这样子他是照着佛说的这个方式就做了，一做以后他的母亲就超升天了那这是超度啊，这个开始。然后我们再看地藏经里边呢，也有这样子讲。地藏经里头的地藏菩萨在他自己啊这个过去无量生中以前呢，曾经是孝子，曾经是孝女，都是为了救济他的母亲。那由这个孝女自己呢，亲自呢供佛，亲自呢供养地藏菩萨，因此呢，他把他的母亲啊，救济，从地狱里救出来，然后呢把母亲就送上天去啊。那么像这样种的超度法，都是他亲生的子女在做的超度的工作。而供养三宝啊，是子女对于三宝的恭敬，对三宝的一种做的功德，因这个功德而使得父母啊能够超生，整个超度的。那么这个现在的这种做法呢，就是请和尚念经，一天念多少经，然后呢给他多少钱，然后呢就叫做超度，这个是错误的啊。这错误的观念，最好是自己
的子女、亲人、亲属啊、来啊，自己念经，自己供养，自己拜佛，自己呢做功德，这样子的话，超度是最有用的。当然，如果等到死了以后，让自己的亲属儿女来超度啊，已经晚了。是，倒不如是呢，人还没有死以前呢，先自己超度自己，啊，先自己修学佛法，听闻佛法，布施供养，忏悔业障，多做善事，多对社会有贡献，那么同时发愿呢，来生这个先到佛国净土，然后呢再回到人间来啊，再来度众生，这就是叫做发菩提心了，发菩萨愿了。如果是这样子的话，这个是最可靠的超度。另外还有一点呢，人不要等待死亡的时候人家来超度自己，或者是呢等到死亡的时候自己再来念佛，这不大可靠的。你死亡的时候你说我要到西方去，我要做什么，这个念头都没有发生呢，结果你死掉了，这个时候你已经变成中阴身，而人间有没有人替你超度，那这个就不知道怎么办了，就是不能超度了。所以超度最好是呢在糊涂的时候还知道要修佛，要念佛，要求生，啊，佛国净土，这种超度法是最可靠。否则的话，这是非常非常有用，但是也相当渺茫。是。那么师父在上一集里面你还提到，就是说，如果自己已经临死了，然后还念佛的话，还可以往生比较好的地方，是真的吗？这是。一念心转呐、马上就天地也变了。这个很简单，就是我们这个社会上，我们对这个环境啊，你自己观念一转变，你这个环境，你对它的看法、想法就不一样，感觉上也不一样。所以到临死的时候，你不要有恐惧心，你是念佛，愿生西方净土，净土的佛国净土的佛菩萨会在你面前出现。是，谢谢师父开示。我没错。那么，如果生前做了很多的坏事，那么临死的时候再念佛，有没有用呢？欢迎您到下一集继续跟我们一起分享佛法的智慧。凡夫死后往哪里去，是由自己生前的作为所决定的。那么，这种因果的说法有没有证据呢？那么人到临死的时候再念佛有没有用呢？让我们继续来请教圣严法师。师父您好。陈小姐好。是。那么师父呢上集谈到了这个因果哈，就说生前所造的因呢决定我们死后往哪里去啊，这是果。那么这种因果的说法是不是有什么证据，或者是有什么可以让人信服的？因为也有很多人他并不信这种因果论，那么是不是有什么可以说服他们的呢？隔了一世之后啊，谁都不知道。当然了，从文献的记载，以及呢，现在的人的一些这个新闻的报道啊，还可以发现呢，人死了以后。到哪儿去是好像有一定的地方啊，死了以后的人再回来啊，因此另外一世已经不知道了，除了转世还魂或者是借世还魂，那么这种都是非常渺茫，不容易让人家信。就是说非常的真啊，逼真，那在科学上还是没办法采信的啊。那我们只能够说呢，佛法是讲的这个因果啊，是讲善事。那这一生，一定是从前一生来。那么这一生，过来以后，一定还有未来一生。许多许多的人呢，讨论的生死问题的时候啊，永远限制在现在。一个矛盾之中，没办法突破，就是为什么
这同样的父母生的，为什么过了几十年之后呢，有的要变成了皇帝，有的变成了乞丐，可能都可能啊。嗯，为什么？这个环境相同，教育的环境，教育的这个投资都相同，为什么出来的人又不一样啊？那么这一些都没有办法说明，因此呢，就陷入一种争论的矛盾，而愤愤不平。那因此呢，如果通过啊三世因果的这个观念呢、啊、或信仰来讲的话，那很容易讲通了，因为现在这一生是由过去带来的因，而这一世结的果。那么因里边呢，也有啊，这个同类的因，有异类的因，同类的因里边呢，也有啊，这个浅的，有的是呢厚的，深的，有的是薄的。那这样子的解释法呢，就可以能够说明我们的人为什么，在同一个环境里边生长的人就有不同的命运的遭遇。嗯，那这个可以解释很清楚了。嗯，否则的话呢，我们不相信因果，不相信三世因果的话，这永远没有办法解释。因此释迦牟尼佛给我们的一个指导，或者是给我们的这个说明啊，就是让我们去相信有三世因果。如何的证明三世因果，那只有啊说死了以后你自己去体验吧。那么死了以后体验也不能再来了，来的时候你又把过去的又把过去又忘掉了，就是记得过去的是在我们现在这一生之中告诉人，人家也不相信。嗯，所以是这不需要一定要拿这个证据来，从理论上从信仰上啊能够讲得通，而且用信仰用理论的这种观念呢，通过三世的这种过程呢来说明的话，我们大概就可以得到平衡点了。是，那么事实上佛法讨论这个生死的问题也很多哈，譬如说关于死了以后的各个阶段好像也有很多的名词，师父是不是可以给我们稍微解释一下？那么死了以后，人的生命啊，有几个过程，就是生的时候，生以后的，以及死亡，死亡到生的阶段，这个叫做什么东西？我们叫做本始终有，一共叫本始终三种啊，三种有，这个意思呢，本有生，嗯，死亡的生。嗯，中有生，嗯，又叫中阴生，这个三个阶段，这个三个阶段呢，就是说我们在呼入的时候，从生到死，这个阶段我们叫做本有，然后死亡的时候就是死有，死了以后还在另外一个阶段还没开始以前，这个叫做中有，中有的一个阶段呢，时间并不长的，嗯，通常大概是49天，人死了以后。所以七个七，嗯，我们中国人死了以后也是做头七啦二七啊、嗯、那么这个都是佛教的信仰，佛教相信呢这个在49天之内是中阴身，过了49天之后他如果不住转生的话就是变成鬼道、哦、进入鬼道，否则的话转生的可能是人道啊天道啊畜生道，或者是呢有人超度了的话就到了这个西方极乐世界，或者到佛国净土去、嗯、那就是看这个人呢在生的时候的情形，以及加上他自己的心愿，临终时候的一个心相和心念有关系。就临终这个直接不知道要到哪里去，茫茫然慌慌张张，或者是呢舍不得放不下，这个时候大概是先经过中阴身，经过中阴身的阶段的时候啊，自己是在等着因缘成熟到哪去。在49天之中，如果有人给他超度，有人给他说法，那他听到佛法以后，看他接收的程度如何，信仰信心的如何，他接收的马上接收，马上信仰，马上相信有佛国净土，他也求生愿生西方佛国净土，他真的能够去。是如果他没有相信，那就比较困难了。是那就是可能就是
依照他自己的毅力，这是在生的时候的善与恶的一种力量啊，那他就投生去，投到哪里去？我上一经里头讲到，一共有这个凡夫有六道轮回。是，谢师父开示。那从师父的开示里呢，我们知道超度是有用的。那么究竟该怎么超度呢？那么临死的时候再念佛又有没有用呢？在下回里面，欢迎您跟我们一起来探究。需要来讨论生死的问题，临死的时候再念佛有没有用呢？怎么念？如果做了很多的坏事再念佛有没有用呢？让我们请教圣严法师来为我们开示。师父您好。陈小姐好。是，师父，我们一连探讨了好几天有关生死的问题啊。那么您说这个就算死前的时候转念啊，动了善念还是有用。那我就想到，如果一个人一生作恶多端，那临死的时候啊，他就念佛，念阿弥陀佛，他说我要往生净土，那他真的能往生净土吗？根据佛经来讲啊，这是决定要相信的事实啊。在一生之中从来没有听过佛法，也不相信佛法，临命终时如果有人劝你念佛，你还能够愿意念佛，有人劝你求生西方极乐世界，你还愿意求生西方极乐世界，一定有用。这是临终一念呢，非常重要。那么如果说是临终能够有这连续不断的几个念头都有这样子的想法，这也是很好。如果临终没有人给你超度，到了中阴身的时候还有人给你说佛法，你能够接受佛法，听闻佛法，还能够超度。所以这个呢，在我们这个大乘的中国佛法呢，将这个西方净土法门呢，那么在西藏呢有个叫做波瓦法，那也是属于这个弥陀净土的法门呢。那么在这个南传的佛教啊，也就是西南呢、缅甸呢、泰国啊，这些国家啊，他们没有相信有阿弥陀佛，他们也不知道有个极乐世界。那他们临命终时的时候，就是他亲戚啊、朋友啊，也给他说佛法，那也请了高僧啊，来给他们诵经，来给他们讲佛法。这个对临命终时的人，以及死亡以后的这中阴身呢，也有这样子的同样的一个操作方法，都是用佛法来启发、指导，以及呢带动的这个临命终时的一个人到未来的方向是怎么？这个未来的方向的这个去向啊，跟临命终时的这个最后一念呢是非常非常的有关系，也很重要。但是问题是说，在如果一个人呢，就是等待着临命终时，希望有人来帮他，开导他，或者帮他念经、帮他念佛，这个相当渺茫。是，还有的人因为到临命终时的时候，有的可能是突然间死掉了，意外的事故死亡，这就叫佛法叫做恨死，啊，恨其说白的恨啊，恨死。那么另外一种呢？就是死亡的时候啊，神识意志已经不能自主，已经不能控制，已经呢在做弥留啊，已经什么都不知道了。在这种情形下，那么你跟他叫他劝佛，劝他念佛啊，大概他已经知道了。那这个时候只有呢有善根的人的话，那他的眷属啊，他的这个亲戚啊，大家或者是生前的一些同参道友啊、同修的一些莲友啊，一起来帮他念佛。帮他念佛的时候，他自己可能是已经听不到，中阴身还没有变成中阴身，自己在弥留状态，还没已经听不到。可是呢，用这种我们共同的大家的修行的一种心力，一种气氛的一种力量，
那现在人讲磁场啊，是，那么这种力量啊也能够影响这个王者的去向心向未来啊到什么方向去。所以说呢，这个人死亡的时候啊，最好不要这哭泣，最好不要呢让他觉得难过不舍，很舍不得难过。我们中国人通常是呢说你不要死啊，你不要死啊，你死的这个怎么能够丢下我呀，你怎么舍得丢下我啊，你怎么好像没有良心啊，你怎么这个死得那么快呀、啊、这个人要死了你还讲这个话，他已经没有办法做得了主了。这个时候自己的亲人还讲这些话，使得这个王者啊这个心非常的乱，而且呢恐惧忧虑，担心着他自己的眷属亲人呢、啊、得很痛苦。这种情况下死亡的人要晓得他们升天很难了，是能够马上升到人间来也很难了。他老是呢在中阴身里边或者是变成轨道里边呢、啊、就老是逗着他那个家里的家族在转，是就是那这就是变成鬼在他家里边转呢，家里人已经不知道，那他可能看到家里的人，家里人已经看不到他，那弄得不好的时候他就变成了一只狗，这个就是投身为狗，投身为猫，投身为鸡，投身为猪，投身为鸭，结果到了你家里的来变成你家里的养的东西了，变成那他舍不得，结果就变成这个样子情形。这个是一个非常啊不幸的事，所以你爱他反而害了他。哎，所以是最好这个临命终时对自己的亲人的临命终时呢替他念佛是最好的。可是师父这样子是不是又违背了因果？如果他做了很多的坏事，只是他凭临终的一个善念他就可以往生好的地方，那不是太容易了吗？这是佛的慈悲的愿力救济，并不是叫他赖债，而是呢先把他寄到西方极乐世界，在极乐世界呢完成了他的解脱的这个层次之后呢，他再回到这个世界来，他应该还的债还是要还的，欠人家的甚至于双倍的十倍的千倍的以无限的救济来还呢。那么他已经的解脱了的人呢，他有无限的东西用佛法来救济这个世界的时候啊，他到这世界上来他不是来受苦了，他这世界上是来度众生的，他有很多很多东西可以无限的供给给众生。这个时候我们叫做还愿，不叫还债，但是呢事实上他是欠人家的东西要还。谢谢师父开示。阿弥陀佛。正如师父所开示的，与其死后等人超度，不如生前多多念佛，希望大家都来学习佛法的智慧，也欢迎您下一集继续跟我们一起分享佛法的智慧。